大家好，我是愤怒的调音师。最近我才知道，原来很多音响佬干活是不带刀的。当然不是这把刀刀暴击非常行的甲方克星，而是这把音响佬多功能效率刀。装备属性：提高音响佬工作效率40%，增加暴击率20%，有一定几率产生威吓效果，只对同行生效。不开玩笑，这真的是提高音响佬工作效率的刀来的。例如，你一定遇到过，现才被傻叉同事用电用胶缠了几百串，扯到手指抽筋，死活扯不开。老板瞎买的扎带太粗，咬到牙龈出血，死活咬不开。拼夕夕买的麦架转换螺丝卡死了，拧到手秃噜皮，死活拧不出来。那怎么办啊？去找工具箱啊，然后东找找西找找，问同事问老板问甲方，终于半个小时后，在货车的椅子下找到了。一打开，好家伙，毛都没一根啊，空的，里面的工具早他妈不知道丢哪里去了。你就说珍惜不珍惜？这样子浪费了时间和精力，问题却不能解决。但如果你身上有一把音响佬多功能效率刀，随手一刀削不开了，扎带断了，用力一钳，大力出暴击，别说转换螺丝了，甲方的头都能给你拧下来。什么叫效率？这就是效率，真的。以前我刚入行搬音箱的时候，同事和我都是人手一把这样的多功能刀的，效率绝对比空手不带刀的音响佬要高，起码宵夜时开啤酒都比他们利索啦。而且这样的音响佬多功能效率刀，它不但有刀，能变成钳子，还有螺丝刀、平起子、锯子、小灯灯，而且体积小巧，重量轻，当钥匙扣随身携带也不嫌重。另外还有重金属真男人大刀版本哦，这简直是居家旅行、搬音箱扛工放、毒打同行必备啊！所以这样一把能提高效率、增加攻击速度、自带暴击的音响佬多功能效率刀，你想拥有吗？想就对了，刚好楼长卖了，从今天开始做一个带刀的音响佬。某宝搜索愤怒的调音师，对，就是这两家。楼主的京东店也已经开了哦，京东秦兆生乐器专营店已经为你准备了性价比最高、最专业的录音直播设备，谢谢支持。你说这